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仔日是2021年6月23号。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119篇113到128节。撒母耳上卷第19章第8节到17节。马可福音第6章45节到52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是行动。圣经根据雅各书的教导，基督教的信仰必须爱是有一个行动力的信仰。因为伫雅各书第2章的经文安尼甲咱讲，14节讲我的兄弟啊，若是有人讲家己有信心，却是无行为，有甚物利用呢？这个信心会当救伊吗？若是兄弟，就是兄弟姊妹，赤身裸体，佮欠日用的啉食，恁中间有人对因讲平平安安的去吧，愿恁穿烧食会饱，却无爱互因身体所需要的，这有甚物利用呢？若安尼信心若无行为，就是死的。伫圣经的记载中间，咱看大卫，伊是一个行动派的人。但是咱会记哩，行动力并无一定是100%是好的。大卫伊家己就捌犯过罪，这个扫罗王的行动力，却是互伊离开上帝的旨意。耶稣基督的门徒犹大嘛是同款，敢毋是安尼？另外，咱看耶稣基督伫过我进前的彼得，门徒彼得嘛是属于一个较负面行动力的人。伊通常时常来体贴家己的意思，却无全然的顺服上帝的旨意。所以因此，伊被耶稣称作撒旦。耶稣甲伊讲：“撒旦退我后面去。”行动力需要一个真重要的因素，就是顺探上帝的旨意，毋是对家己的意思去行，毋是经家己所爱去行。虽然是要面对困难的境况，也需要因为上帝的旨意来付出行动。马可福音第6章的记载，门徒拄着封印的事，咱若注意看经文，这个事以后，耶稣即时来催逼伊的门徒上船，先去到对岸的伯赛大去，等伊来遣送遮的群众耶稣催逼伊的门徒上船，到伫对岸伯赛大去听候伊。听候耶稣基督是一个真重要的命令。其实听候耶稣，无论伫是船顶，或者是伫对岸的伯赛大，拢应该爱有行动力去听候上帝的命令甲旨意，完完全全跟对主的脚步来行。因为上帝什么时阵，还是讲基督什么时阵要来，咱拢毋知影。咱也看见保罗伫这个去用介送去罗马的船顶所拄着的情形，因拄着大风涌，但是保罗伊有主的启示甲预言，虽然拄着苦难，也要得到上帝的保守。这个情形也发生伫马可福音的记载中间，当门徒听耶稣基督催逼了后，就上船，伫海中拄着这个阵风，这个船去互阵风来影响来带走，因会惊，这是一个真自然的反应。但是遐个甲保罗做伙的外邦，这个船长也好啦，还是讲船的头家也好啦，还是这军兵啦，等等的，因到落尾拢愿意听保罗咧讲的上帝的预言。这个好像亲像伫约拿
甲约那同行迄阵外邦的尊长尊员，也是遮个人客，因愿意对上帝的保守来献上因的感谢祭。但是咱看见受耶稣基督所差遣的门徒，因伫船顶却是惊吓。因伫迄个惊吓的时阵，佮认为行伫水面顶悬的耶稣基督是一个鬼魂。伫咱主日的讲道中间，最后咱有讲来提醒讲，咱是毋是真正认捌咱所跟对上帝？来引用这段的经文啦吼。也是咱亲像伫船顶的门徒共款呢，看到有特别的气力的上帝，也是讲基督，咱是毋是会当明白上帝是甲咱同在？或者是咱拢掠做讲，咱所看到这个超自然呢，是一个鬼魂呢？请会记哩，耶稣基督讲：放心，是我，毋免惊。毋免惊，只要信，这是一个行动，咱必须爱表现伫对上帝顺服，追求甲上帝同行的基础顶悬。因为安尼人才会当真真正正毋免惊，虽然有迄个苦难困难，但是咱有主的同在。会记有一首这个儿童的诗歌的歌词讲。有主在我船上，我就不怕风浪，不怕风浪啊！直到安抵天家啊！上帝，咱的主伫咱的船顶，咱就无惊风影，一直到上落尾。咱倒转来看伫现实的生活中间，伫过去的1年外久，美国伫武汉肺炎的疫情拄开始的时阵，也因为大家对疫情的看法无共款。亚洲人就较谨慎，美国人就拢讲无要紧，亲像感冒共款。甚至咱看见联邦甲各州的作为也无相款，造成真严重的疫情，这就是无共款的行动啦吼。台湾伫咧面对疫情爆发的情形，嘛发出一个共岛一命的口号。这是要来提醒台湾人，无论是地方政府还是人民，必须爱有正确的行动力，必须爱思考整体的防疫的代志，毋通讲这个吼无要紧啦，凊彩啦，对我的意思，我无爱对你来行啦吼。地方甲中央来对抗吼，这是真大的问题啦吼。最近咱看整体疫情渐渐得到控制，但是咱看到台北市却因为想要甲中央的作为完全无共款，造成济疫情的爆发。咱有看见到这个果子市场。咱有看到这个演艺中心的这个建筑，也有看到这个老人院的这疫情，拢有几10人得病吼。咱的行动力，咱的行动力不但会影响咱家己，更较严重嘛会去影响到咱周围的人，造成伤害。咱是毋是有行动力？行动力是毋是正确？拢会影响到咱是毋是当成做别人的祝福，或者是成做伤害？这个一个真重要的因素，这值得咱来思考甲反省的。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是2021年6月23号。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19篇113到128节，撒母耳记上卷19章第8到17节，马可福音第6章第45到52节。
今天的主题要分享的是行动。在圣经里面，我们根据雅各书的教导，基督教的信仰必须建立在一个有行动力的信仰的基础上面。因为雅各在雅各书第2章告诉我们，我的弟兄们，若有人说自己有信心却没有行为，有什么益处呢？这信心能救他吗？若是弟兄或是兄姐妹赤身露体，又缺了日用的饮食，你们中间有人对他们说，平平安安的去吧，愿你们穿得暖，吃得饱，却不给他们身体所需要的，这有什么益处呢？这样信心若是没有行为，就是死的。圣经的记载，我们看到大卫是一个行动派的人，但是请我们记得，行动派有行动力不一定代表他是100%的正确或是好的。就连我们刚刚说大卫是一个行动派的人，他也曾经因为他有行动力而犯罪。扫罗王的行动力也是让他离开了上帝的旨意。我们看到新约耶稣基督的门徒犹大也是一样。在耶稣基督复活前，彼得也是一位属于那种负面行动力的人。他通常体贴自己的意思，却极少全然的顺服上帝的旨意。因此他曾经被耶稣称他为撒旦，退我后面去。我们知道行动力，特别是在信仰上面，所谓的行动力需要奠定在顺从上帝旨意的这个样的基础上面。我们的行动力不能随己意而行，不可以只挑选自己所喜爱的去行。即便是我们必须要去面对困境、面对困难的境况的时候，也要因为上帝的旨意而愿意付出行动力。马可福音第6章的经文记载了门徒遇见风浪的事情。我们注意看那个经文，这样写道：这事以后，耶稣立即催他的门徒上船，先到对岸的伯赛大去，等他遣散群众。耶稣催逼他的门徒上船，到对岸伯赛大去等候他。等候耶稣去处理的这些群众，等候耶稣基督是一个重要的指令。他们搭船要到对岸去，无论是在船上或是在对岸的伯赛大，应该要有行动力去等候上帝的命令、上帝的旨意，完全的跟随主的脚踪。因为什么时候上帝或是说我们说基督要来到我们当中，我们不知道。从这个记载当中，保罗要往罗马的船上所遇到的情形，遇到的大风浪，我们看到保罗他有上帝的主的启示跟预言，就是说他们虽然遇到了大风浪，遇到了苦难，但是也必定要得到保守。这样情形也发生在马可福音的记载当中。当门徒听了耶稣基督的催逼之后，上了船，在海上遇到大逆风，这个船被这个逆风呢给影响，给带走了。他们的害怕其实是一个自然的反应，但是那一些跟保罗一起的外邦船东以及这个船长或是军士兵等这些人呢，他们在事后都愿意听保罗所传讲上帝的预言。我们可以把这件事情跟约拿的故事来做一个比对，跟约拿同行的那一些外邦的船长、船员，
他们都愿意对上帝的保守来献上感谢祭。但是受到耶稣基督差遣的门徒们在船上却是惊慌失措，他们在害怕之余呢，错认了行在水面上的耶稣基督是一个鬼魂。我们在过去的主日讲道里面，我们最后也引用了这一段的经文，来提醒我们一起来思考，我们真的认识上帝吗？还是我们跟这一个如同船上这些门徒一样呢，看到上帝的能力权柄，基督的能力权柄，我们是否明白上帝真的是与我们同在的上帝？或是我们跟门徒一样误以为这个是鬼魂呢？耶稣基督今天也在对我们说，放心，是我，不要怕。不要怕，只要信的行动力必须表现在对上帝的顺服，追求与上帝同行，因为这样的人才能真正的不要怕，有主的同在。记得有一首儿童诗歌的歌词这样写道：有主在我船上，我就不怕风浪，不怕风浪，不怕风浪。有主在我船上，我就不怕风浪，直到安抵天家。这是非常重要的啊！过去的1年多，美国在武汉肺炎的疫情当中，特别在刚开始的时候，大家对这个疫情的了解不多，对疫情的这种看法也不同，当然处理的方式也不一样。我们就看到美国的联邦跟各州的作为都不相同，虽然幅员那么大，可是还是彼此造成影响。因此美国成为最严重的疫区之一。现在的此刻这一段时间，台湾在面对疫情爆发的情形，也喊出了同岛一命的口号，提醒台湾的地方政府跟人民，必须在有正确的行动力，必须在有整体的防疫的思考，不可以因为呢个人的喜好，或是说特别要跟人家不一样然后就来抗命，有这样的作为。这几天虽然我们看到疫情整体上面得到了控制，但是我们看到台北市却因为与中央防疫的作为全然的相反，没有做疫调，没有做匡列，也没有做更好的处置，造成多处的疫情爆发。我们听到了有这个北农还有这个士林的一个老人院，还有这个北艺一个演艺中的建筑体里面都有数十人的染病确诊。我们要思想是说，我们的行动力不但会影响我们自己，也更严重的会影响我们周遭的人。我们有没有行动力，或是我们的行动力是否正确，都会影响我们到最后能不能成为别人的祝福，或是使别人受到伤害的一个重要因素。所以行动这件事情是值得我们细细的思想反省的。